或是哎，台南早餐都吃什么啊？台南早餐哦，我大概每个礼拜的1到5的行程都蛮固定的啦。哦，那我就是无名羊肉、阿牛牛肉汤。哦，那一定要跟他讲说要有油花的，油花的才好吃。因为你吃得下，糟糕了。对，另外啊，他的卤肉饭很好吃，卤肉饭很好吃，很肥，很肥。要不然我来介绍。吃卤肉饭是瘦肉派还是肥肉派？肥肉派。对，肥肉派才好吃，才会去吃像那个方糖或者是渔阳鲜豆诊所附近的玉点港式点心。上次有带大家，对，上次有请大家吃萝卜糕，很好吃。哦，那去的话可以报诺，没有，好像包诺有。那红是台南，你假日都吃什么？近期吃到最喜欢的一餐？好在在小东路，焦糖脆脆一定要点，然后还有鸭胸也很好吃，焦糖脆脆真的很好喝，千万不要错过。有没有什么想要对台南美食说的？早餐还是有很多啦，像那个一些咸粥，大勇街无名咸粥、阿唐咸粥，像我们诊所附近那个裕农路那个街口有个路边摊，对我也常去吃。有加鹅啊吗？对，一定要加鹅要加爆，好吃法。对，好吃，你有去吃哦？有啊，吃过。糟糕了，生活就好笑。入职的员工要很懂吃吗？不用，但是我会带你们懂吃，我会带你们懂。